叶麟哥，我也做出了选择，选择没有告诉你母亲你最后的遗言。叶麟哥，我那天我看着他，我希望时间可以停止，可以永恒。 那一刻，我爱上了他。我和我弟弟之间，没有谁有任何权利可以逼迫对方做出退让。但是，我忘记了人生中最美好的那个词汇。 叶淼为你画的画，你的生日，他会画；你喜欢的节日，他也会画。他偷偷关注你的微博，保留你的文字和照片，会因为你一个简单的行为。 这是我能为你做的唯一一件事情了。他对我的恨，会支撑着他的精神世界。叶麟哥，我会永远记得你的话，永远记得我们所有人为欢乐而做出的斗争。 你虽然调皮、任性，可这个分寸一次都没有失过。瑞宁，这正是你最大的优点。可无论是爸爸还是妈妈，总有一天会离开你。但是，我们能给你最大的支持，是相信，永远相信你。我可以无视别人的情史，可以遗忘别人的遗忘。 可以原谅别人的伤害和恶行，可我唯独不会忘记你，因为当太阳落山，天会黑吗？我还能否找到星光？我爱你，在我最孤单的时候。